好，这里是萌宠金大帅。今天我给小仓鼠金大帅玩一个新玩具，这次的可不一样哦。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一个啦，欧式的小迷宫。这个稀奇古怪的东西，我不说大家也知道是在哪里买的。来吧，把它安装一下，看一看。装上这个就可以了，哈哈，这个也太迷你了。金大帅，金大帅那么胖能不能玩？金大帅，来来，主人给你整了一个新玩具玩，进去玩一玩。主人，这个是什么呀？主人，这个花纹真是奇怪，造型也奇特。主人，我在这里有点挤。小仓鼠金大帅，这个是迷宫啦，你玩玩。你别总是违规啊，金大帅，你搞错了，不能直接从这里出来。金大帅，你又违规了。小仓鼠，你往哪里？小仓鼠，你往那个里面装。主人，我最近长肥了，这么迷你，这个迷宫我好像装得有点挤。主人，这个给团子玩比较合适。主人，怎么样怎么样，我会玩了，好好玩，就是小了点。小仓鼠，你太棒了，不是这个小啦，是你应该减肥啦。